当初，她是《花样新娘》里魅惑的彝族姑娘凤美，她是门徒中的瘾君子阿芬。这沙发挺舒服的，躺着更舒服。不知道怎么会有这样的沙发。2009年，已有《红河》《拉贝日记》《天水围的夜雨雾》《窃听风云》和《A 面 B 面》五部的电影上映，而被观众戏称为“张静初年”。而今，张静初经常活跃在国内外荧屏，在好莱坞也能屡见她的身影。这些都得益于他的电影处女作，获得柏林国际电影节英雄奖的《孔雀》。其实很多人说，张静初的这个表演也好，他的英语功底也好，其实他是在好莱坞发展，目前这个年龄阶段的女演员当中最有前途、最有希望的。你自己觉得呢？我其实没有想过，就是在不在好莱坞发展的事儿，跟他们接触，我可以学外语啊，学他们的工作方式啊，更多的开放自己的眼界。我觉得这些是我非常喜欢的。可是你要说到创作本身，我觉得真的不是，你在那儿不是主流嘛？那当然，那儿有好的机会，当然是非常好，你也很开心，你拍一个电影，全世界人都能看到，是很让人兴奋的事情。可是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可遇不可求。我从来不期待这些我自己不能控制的事情。还有一点就是，我一直都觉得，可能真正的好角色哈，还是要在中国电影里找。当你看到这个孔雀的剧本，姐姐这个角色的时候，你感受到的是？我感受到是那个角色的力量。对，我其实到现在想起那个角色，我心还是这样揪着的。我觉得这样这就是一个真正的好剧本，一个好角色。所以他来的肯定不那么容易。初选应该有1000多个人吧，然后一直到最后学这个学那个，然后就越学越少，到最后可能就剩一两个。晚上有的时候就会不自觉的哈，就可能半夜醒来心突然狂跳。后来想想，其实还是担心可能忙活一场得不到这个角色。拍那个御战士的时候是有很多的武侠动作。御战士里面挺好玩的，我觉得那些动作呢有一点像太极拳哦，然后你又觉得两个人有点像跳舞，而且像跳交谊舞，说这个挺这路子挺怪的。然后我觉得还挺好玩的，因为我用那个兵器，其实挺难舞的，因为非常阻力非常大，因为它同前面是一把铁扇。我听说这次约翰贝勒，说是原先的女主角是周迅，然后因为某种原因他不能来参加，然后你再参加。其实约翰拉贝准确的说这个角色其实上是导演有一半是按照我来写的，因为我跟就是 Florian 在柏林就认识，然后他之前在筹备这个戏的时候就来中国好几次，然后一起聊天啊什么，他说我可以用